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尤昂，今天来上手评测一下一个看上去性价比非常高的电源，海运 A12-500。大家都知道 PC 电源是一分钱一分货的，很多人会按照价钱和瓦数的比值来进行选购，好电源要一块一瓦甚至更高，普通的电源至少也要五毛一瓦这样子。这个方法虽然不是特别准确，一块一瓦也有坑的，但确实能提供一定的参考。按照这个理论，200块以内的五六百瓦的电源通常就比较坑了啊！现实中这个价位的电源也是群魔乱舞，靠谱的瓦数大一点的几乎没有。直到我有一天刷拼多多的时候，看到了一个200块的500瓦电源啊！再仔细一看，好家伙，品牌是我们的老朋友海运。海运的东西一贯给人的印象都是东西比较好，但是可能定位高一点。高端很多品牌都是找海运代工的。难得见他们搞出了一个性价比产品，所以我立马就下单买回来了。这个电源的型号是 A12-500， 是真的500瓦，不是型号标500，实际400瓦那种。单路正12伏输出，线材直输，三年保修 ，AT Plus 白牌（括号230伏版本）啊，对，这个电源只支持200到240伏。如果单看京东价格299的话，说实话比较一般，同价位还有不少好的选择。但是拼多多上面是200几块送一根京东上面卖19块的 TF4 硅脂，淘宝店铺也能找到不少卖190几、200的，就让人感觉非常的香了。考虑到之前确认到海运的入门款电源有找别家代工的，所以这一次也专门去查了一下 A12 系列的3C 信息啊，发现这一款是由瑞声源代工，这家工厂我之前也没有了解过，就去查了一下啊，发现除了海运，他们也有给振华、安泰克、仙马、TT 等品牌进行代工，给安泰克代工的还是 HCG 系列之一啊，看起来应该是有一定水平的。既然这次不是海运自己的厂生产的，就只能期待一下海运作为甲方时对方案和品质的把控了。这次的电源包装是绿色主题的，封面的图案设计倒还是海运的味道，其他没有很特别的地方，毕竟价格比较便宜，没有预算在包装上面搞太多花样。包装上面有一张小贴纸，是简体中文的海运的信息，应该是国航而不是水货了。包装里面除了电源之外，配件就只有简单的螺丝、输入电源线、说明书啊，没有什么好介绍的，直接看本体吧。A12-500的外壳一看就是海运的传统设计，那个风扇网格就特别的经典，十年前的 X 系列就已经是这一个设计了。电源本身是标准的 ATX 尺寸，14公分长度，配的是12公分的风扇。同时，虽然是入门款电源，电源开关键还是有保留的。线材方面配备了 CPU 大八拼和两个显卡八拼，四个 SATA 接口加两个 Molex 大四拼，对于500瓦的电源来说还是比较合适的。而且除了24拼以外啊，都是扁平线，方便装机走线。过来是名牌单路正12伏设计，12伏最高输出480瓦，非常 nice。总的来说，单看包装以及电源的设计，属性加点都挺合理的，给到的东西刚刚好，就是用户最需要的，没有什么槽点。不像某一些小品牌的电源，本体都没有做好，就去搞什么 RGB 啊、全模组啊，用来作为噱头吸引小白用户。海运不愧是多年的电源老厂，给人的感觉就是经验老道和务实。差点忘了 A12 系列还有一个很大的优势，那就是它14公分的长度，可以和我们的 VESE 机箱的 ATX 电源 DLC 包很好的兼容，实现一个便宜的 ITX 装机方案。Vector One SE 机箱在加装了 DLC 之后，就可以安装14公分标准长度的 ATX 电源。目前我能找到的最大瓦数的是1200瓦，这样就可以轻松的带动目前顶级的 ITX 配置了。V1 系列机箱本身也能支持长度在 33.5 公分以内的三槽显卡，装一个3090完全不在话下。这个 DLC 还包含两块铝合金侧盖，可以提高整机质感。加了金属侧盖之后，整一个机器的外部体积依然只有15升（括号不含脚垫等凸起物）。这差不多是市面上最小的，能同时支持 ATX 电源加280水冷加三槽长显卡的机箱了吧。经过我们实测，这个机箱安装 RTX 3090加 i9-11900K， 使用280水冷压制 CPU， 底部搭配双140风扇，关闭 AVX512 后双烤 FPU 和甜甜圈30分钟，依然不会出现过热的情况，散热性能还是非常强悍的。现在我们开启了机箱加 DLC 的预订套餐，两个一起预购的话只要429，扫描屏幕上面的二维码即可到达预购页面，最近想装小主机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了。当然，电源不能光看外表，还是要上机跑一下测试，看看实际的性能表现。这次测试的还是老几样，测试条件和原始数据这里快速放一下，感兴趣的可以暂停，等一下有清楚一点的图表。因为通过风扇窗户往里面看到，应该是单路磁放道的设计，所以和测 DC-DC 的电源时不同，全程5伏和3.3伏都带了至少1安的负载。
首先第一个项目是电压稳定性，测出来表现还可以，只要在名牌标的范围内，测出来电压都在标准要求内，而且五伏线路的调整率也比较的低，对于单磁的电源来说，这其实是一个难点。A12-500 做的还挺不错的啊，毕竟这是200块电源，不能按旗舰钛金的标准去要求。过来是转换率，实测超过了白牌挺多的，但和铜牌还是有一些差距，符合官方的宣传，没啥问题。下一个项目是文波和噪声，这也就开始出现了一点和预期不一样的了。首先，当3.3伏没有满载的时候，即使支路加到了11安，全部线路都是达到标准要求的。3.3伏线路和12伏线路文波比较高，但确实是在合格线内。但是将3.3伏拉满18安之后，这条线路的文波就超标了，测出来是55.1毫伏啊。就算按照正负5毫伏的测量误差来看啊，那也还是超过 Intel 标准0.1毫伏。当然你要说实际使用的话，用到这款电源来装机的用户应该也没有预算组 NVMe 阵列，现在的机械硬盘也基本不用3.3伏了，所以要将这条线路用到18安应该是比较困难的。而且这个数值其实能达到国标 GBT14714-2008 的最低档的要求。最后一个项目是保持时间，在满载的情况下，不管支路加不加负载，正12伏线路的保持时间都达不到 Intel 标准的要求，差的还挺多的。75%负载的标准倒是可以满足，300-400块的电源其实是挺多这样玩的，但没想到海运这个浓眉大眼的也玩起了这一套。另外在75%负载时，其实高出标准还挺多的，满载就不合格了，看来这玩意也不是那么的线性。感觉至少80%-90%负载下还是能达标的吧。总的来说，就算是海运，在极低预算的情况下，也没有办法保证全部项目都能达到 Intel 标准的要求。但那些不合格的项目，确实在日常使用中，只要你不是满打满算，或者是超负载使用，相对啊是没有这么容易碰到的。如果大家看过我之前测的其他小品牌的性价比电源，就知道这个成绩其实还可以了，给一个又不是不能用的评价吧。性能测试做完，接下来就是打开来看一看里面是什么情况了。首先风扇是来自 Globe Fan， 和振华同皇用的应该是同款，然后 PCB 这一边零件非常的饱满，一点都没有给到我只要200块的感觉。别的先不说， EMI 滤波的元件数量就特别的多，主动 PFC 这里用的甚至还是全封闭的电感。经过仔细观察，这个电源的方案应该是 ILC 半桥加肖特基整流加单路磁放道啊，对，你没听错，是 ILC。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定位的电源要用 ILC， 转换率也没有多高，那理论上不是正极的成本低一点吗？ILC 主控是 MPS 的 HR1000A 和酷妈的 V850 Gold 用的是同款。主键容来自台系厂家 TIPO， 85°270μF， 勉强达到要求，保持时间测出来也是勉强能用。其他电容肉眼能看到的也全是 TIPO 的，感觉还可以。这里也能看到输出线材的引脚有包热缩管，个别线路甚至还做了一个插头啊，做工还是 OK 的。芯片和管子就稍微有一点杂，既能看到意法半导体和英飞凌这些顶级半导体厂商的产品，也有国内小品牌的。总的来说，就是主控等集成度高一点的芯片用一线的，整流管之类功能简单的就上2-3线的产品，应该也是为了控制成本。但不管怎么说，对于一个200块钱的电源，这个用料已经超乎我的想象了。换到某些品牌，可能敢给保5年，海运只保修3年，有一点保守了。就是背面的焊工，实话说比较一般，没有海运自己加工厂出来的漂亮，也算是符合3线小厂的定位吧。OK， 那就来到总结时间了。测完拆完之后，我的看法还是和开头差不多。按金融价卖299的话，我还是觉得非常一般。从价位已经能买到一些全日制电容5年保修的型号了，除非你特别喜欢或者信赖海运，不然有不少其他的选择。但是到了200块这个价位就完全不同了，表现完完全全超出了我的预期。毕竟大家一直以来对这个价位的500瓦的电源的最高要求就是不要炸。难得出来一个设计合理、用料不错、性能也还 OK 的电源啊，真的是要啥自行车。今年的 DIY 圈都卷成这样了吗？海运这是要去干真正的3线小厂吗？还是说这是哪一家显卡套提出来的呢？总之如果你真的不愿意加点钱上好一些的电源，那么 A12-500 还是非常值得考虑的，它应该会成为振华同皇的强力竞争对手。不过比较遗憾的是，这个电源只支持200-240伏，110伏地区就用不了了。这些地区的朋友可以看一下 S123 系列，看了一下外国网站的拆解，是相同的方案，很多零件也是一样的，价钱足够便宜的话也是值得考虑的。
当然 A12 系列可能就是砍掉了大陆地区用不上的110伏支持以及缩了转换率才能做到这个价格的。比如可以看到 S123 系列比 A12 系列多了一个继电器，这个可以在开机之后短路掉 NTC， 减少耗电。好，那么这次的影片就到这里了，如果喜欢的话记得点赞评论支持一下，希望中间顺便点一个订阅，就不会错过后面的精彩内容了。我是一王，下次见，拜拜。